在西部战区空军某雷达站，西部战鹰文化服务队带来的舞蹈《我等你》、小品《东边日出西边雨》等贴近部队生活实际、充满兵味的精彩作品，赢得官兵阵阵掌声。我们这一路走来，看到了许许多多的高原官兵，他们的默默坚守与奉献，对我们来说也是一次精神的洗礼，也是一次受教育的过程。他们的节目不仅给我们的官兵带来了欢声笑语，还更加坚定了我们扎根高原的决心和信心。这次文化服务，西部战区空军医院还派出专职心理医生，跟随文化服务队到演出点位开展心理服务，帮助官兵调整最佳心理状态，投入练兵备战。近年来，西部战区空军着力打造战地芳华文化服务品牌，依托基层文化骨干，建设了西部战鹰、天山雪莲等多支文化服务队。队员们上高原、到边防、进哨位，每年行程数万公里，成为风雪高原的一道亮丽风景。他们为基层官兵送去精神食粮，激发官兵扎根边陲、戍守边疆的热情。作为新时代政治工作融入军事训练、服务练兵备战的有力载体，战地芳华文化服务活动，队员来自战士，舞台面向战场，作品聚焦战斗。我们也特别希望通过这样丰富多彩的文化活动，助推部队战斗力有力成长。